想放进冰箱有几个步骤？把河马放进冰箱有几个步骤？把回忆放进冰箱会不会寂寞？把爱情放进冰箱也已经到了时候。让眼泪一次流够要几个枕头？让明天不再难过要多少纸鹤？让热情变成冷漠算不算罪过？让爱情退冰多久才可以化为乌有？从今以后再没有人那样逗我，从今以后就要分手。从今以后冰箱不必再放啤酒，从今以后别在门口等我。眼泪一次流够要几个枕头？让明天不再难过要多少纸鹤？让热情变成冷漠算不算罪过？让爱情退冰多久才可以化为乌有？从今以后再不需要别人哄我，从今以后就算分手，从今以后日记再也不用上锁，从今以后甚至不是朋友。苹果给你，柠檬给我，可乐给你，咖啡给我，自由给你，真心给我，你的给你，我的你不能带走。从今以后再没有人那样逗我，从今以后就要分手，从今以后冰箱不必再放啤酒，从今以后别在门口等我，从今以后别在门口等我。